大家好，我是大米。从这周起，我和我家的猫将会每周给大家解说一部和猫有关的电影，希望大家能够通过看电影的方式了解然后爱护喵星人。今天我要解说的是一部拍摄于1985年的美国老电影，叫做《猫眼》。这是一部非常小众的电影，看过的人应该不多，是一部由恐怖大师史蒂芬金的短篇小说改编而成的电影作品。本片的男主角就叫他小花吧。小花因为要躲避一只疯狗的追击，跳上了开往纽约的火车。在这个繁华的大都市里，漫无目的闲逛的小花突然听到一个声音在呼唤她。橱窗里的小女孩突然请求小花来救自己。小花还没回过神，就被抓到了一间戒烟诊所。这就展开了我们的第一段故事。主人公 Johnny 是一位有着严重烟瘾的患者，这时他来到小花所在的戒烟诊所。诊所的医生采取的是非常极端的戒烟疗法。医生说，从此时此刻起，如果你再抽烟，初犯时你的老婆将会像这只猫一样被抓起来电击，再犯时我们就会抓你的女儿来电击，要是还犯，我们就找人强奸你老婆，要是还戒不掉，我们就杀你全家。你们这疗法的确挺非主流的，我看你们不是开诊所的，分明你们就是黑社会吧。就这样，张妮还是没忍住犯了烟瘾，在下班回家的路上偷着抽了支烟。没想到这黑社会诊所说到做到，竟然派人跟踪他。于是他被抓来诊所，被逼着看他老婆接受电击。Johnny 和诊所的人大打出手的过程中，小花终于逃离了这个变态的地方。Johnny 看着自己的老婆接受了残酷的电击，从此以后再也不敢抽烟了，也就成功戒烟了。这个故事大概是想告诉我们，要想戒掉坏毛病，还是要采取点极端手段的。逃离了戒烟诊所的小花流浪到了新泽西的大西洋城，在这里小花再一次听到了来自一名小女孩的求救。救救我呀，救救我呀，有东西要害我，你一定要赶快过来救我呀。然后小花就莫名其妙的被一个有钱大老板给收养了。大老板年轻漂亮的老婆是美国版的西北大学校花，和棒球教练偷情。俩人还约好私奔，结果大老板派人抓了棒球教练，并且告诉他，我已经派人埋伏好陷害你贩毒，就你这小样将会坐穿牢底，在大牢里捡一辈子肥皂吧。要么你和我打一个赌，你从这个高楼上徒手爬下去，如果成功了，我给你一大笔钱，我还把老婆让给你。就这样，棒球教练接受了赌局，徒手往楼下爬，期间被吓尿了无数次。胖老板，你说你被戴了绿帽子，大家本应该是同情你的，结果你这样玩阴的。还有棒球教练也是个极品，拿着人家的工资睡了人家的老婆，现在还要贪心赌一把，想要赢得钱和美人，真是两个极品。最终啊，棒球教练还是凭借着强大的运动细胞徒手爬下了楼。大老板说，钱和老婆我都给你，说着把一袋子钱和自己老婆的人头扔给了棒球教练。教练顿时愤怒了，和老板以及他的打手扭打了起来，再次凭借强健的体魄抢到了手枪，干掉了打手，并且逼着胖老板和自己打赌，他要胖老板也从高楼上徒手爬下去，否则就一枪毙了他。胖老板不是练体育的，以他的年纪和身手，当然最终摔死了。小花在胖老板死后继续寻找着那个她命中注定的小女孩，最终她终于找到了小女孩。可惜小女孩的爸妈不喜欢猫，还跟小女孩说，嘿，猫是很可怕的动物哦，他们会咬死咱家的鸟，还会趁你睡觉的时候吸走你的元气害死你。我了个去了，哪里来的这么无知的父母，你自己没有爱心就算了，还这么造谣污蔑喵星人。我看那些对小动物不友善甚至变态虐待动物的人，都是从小听你们耳濡目染这些歪理邪说造成的。小女孩再三央求父母，她说她感觉自己每天晚上都被怪物袭击，自己每天早晨都无精打采的，只有小花能够保护她。父母当然认为这是熊孩子在胡说八道，世界上根本没有怪物，也还是不准她养猫。
没想到半夜真的有怪物来袭击，这个怪物先是搞死了小女孩家的鸟，然后又来谋害小女孩。就在此时，小花及时出现了，她和怪物打斗了起来，自己还受了伤，算是暂时把怪物打跑了。但是闻声赶来的父母却认定了这是小花咬死了小鸟，只有小女孩一个人相信小花是保护她的，害死小鸟的是那只怪物。第二天，小女孩的父母就商量着把小花送到动物收容所去。小女孩的妈妈抓住了小花，把她送到了收容所。收容所里的小动物都是有期限的，不久将会被安乐死。小花所剩的时间不多了，虽然受了重伤，她还是一心想要着去救小女孩。于是她瞅准机会，拼尽全力逃了出去，跑回了小女孩的家。这时怪物刚好又在谋害小女孩，正要吸走小女孩的元气，小花及时出现和怪物扭打了起来。最终怪物被扔到了电风扇，搅成了肉酱。小女孩的父母看到了怪物的尸体，终于相信了小女孩的话，并且允许小女孩养猫。从此，小花和她命中注定的小主人过上了相亲相爱的生活。看完了这部电影，你是不是对猫有了新的认识呢？也许每个人的命中都注定有一只守护她的猫咪。我很幸运，我有三只呢。怪不得养猫之后每天我都感觉神清气爽，充满活力了呢。应该是他们帮我赶跑了谋害我的怪物吧。喜欢猫星人的你记得订阅我们哦。